特开春的第一台呈现在所有人面前的新车，对，就有杀气。这个过年前就在铺陈了，吼，这台车开过的我们几个同事都有，除了我以外，没关系，我们后面可以安排带我去消费，没问题。对，今天我们看到的是全新的 Focus 来了，那大家之前瞧完的挖工来啊，对，刚刚林依晨讲说是 Wonderful 老公啊，哦，现在一开始就考验我跟统哥的记忆力。好，现在的 Focus 啊，马上倒车。对对对对。有 ST， 没错。然后现在 Focus 呢有 Wagon， 对。然后有 Hatchback， 对。好，然后有我们的 Active， 好朋友，没错没错，先辈，就是比较高一点，对，高一点，弄赞哎。啊，这么多三个不一样的选项里面呢，他们还有分有 X 的入门的选项，对，没错，还有 Vignali， 哎 ，Vignali 就是它的顶规，对，顶规。今天人太多了 ，Vignali 的 ST Line， 对对，哦，这个然后呢，往上呢就是 ST Line， 对，啊，但是 Active 就没有 ST Line 了，对对对。好，现在我刚刚好很雀跃的跟统哥说要考验我们两个记忆力 ，ST 哦，售价多少你会满意？没错。本来是97.9万，啊，不是说 ST 哦，正 ST 哦 ST，哦 okay， 对对对对 ST， 哦，几百个爱不 ，Ben Ben， 对，对对，马上接近了，148.9，对，148.9，首牌，首牌，先辈，首牌要不要买？首牌，出首牌就可能要买，首牌 Wagon， 对对对，这个自己把自己的路都现实，对对对对对对，但是148.9万得到什么呢？有30万的配备全部都升级了，这是我们就 ST 的部分啊。那但因为车型车款太多了，嗯，我们就快速跟大家来汇报一下价格。但是 Wagon 哦，我们现在重点 ST Wagon， 对，156.9万，对对对。哎，啊，那不差我 Wagon 有加一点哦，有加一点哦。可是不差我真的哦，感觉是应该会大卖哦，要喷量。就如果要买的话，今年限量350台。好，我先跟大家公布这350台里面啊。Wagon 是280台，对，200多台，对对 对， 对，然后另外70台才是70台，对对，所以是先辈的首牌，首牌70台哦，之前30台没抢到的，赶快去抢。好，70台的首牌，就这样。好，我们终于把 ST 讲完了。对，没错没错。哦，这个我们记忆力已经对脑力激荡哦，但是接下来我面对满满的 Focus 大军。没错，因为这次我们都把以前我们熟悉的比较顶规的选项直接叫 Vignale， 对，意大利名都取上去了。没错，而且取上去之后配备都加上去了。没错，所以从 Active 开始呢，哈 ，X 90.9万，然后 Vignale 96.9万，对。本来嘞，对啊，所以高规的也有，然后这个可以平价，我觉得90.9万很 OK。对啊，修理啊，对对对对对，你还可以去 Way Off Road 啊，对，而且配备都有加，对，全部加配备，对对对，没有客气的加，没错。好 ，Hatchback 来了哈 ，X 的话好入门83.9，是旧换新70几而已，是啊是啊，哎，北派哈 ，ST Line X 93.9就往上加10万。然后再往上呢，再加个4万块钱，就是 Vignale，哦，而且今晚米啊就拍台了 ，Vignale， 对对对，叫做New Ford Focus ST Line Vignale， 好在没有再加 X， 对对对，就是我们要练一下肺活量啊，对对对，好。再来公布哈，大家最期待的挖工 Wonderful 老公哈 Wagon 来了哈，入门的Focus Wagon X 啊 ，Focus。的 X 哈 ，Wagon 里面 X 哦，对，先从 X 开始，89.9万，对，不到90万哦，没错，往上一样加10万就是 ST Line， 99.9万。好，来，现在大家开放大家现在留言来猜 ，ST Line 的 Vignale 的挖工。其实是统哥想要的，统哥想要，对，因为我喜欢那个内装，而且统哥刚跟我讲一句话，我觉得超可爱，我等下跟大家讲哈，大家猜多少钱哈？因为我们刚刚哈。那个 ST Line X 的那个 Hatchback 往上到 Vignale 才加4万，对，所以我们真的人都不能宠，一宠都有坏习惯。我们就想说往上加个4万，就是3，就是97，对。但是你有没有点良心？你知不知道它里面加了30几万的配备？对对对对，吓死人！对，吓死人的配备哈，来猜一下。新的 Sync 4 13.2寸的大屏幕，对，13.2寸哦，大哦。然后而且 2K 的画质，对对对。虽然之前就已经画质不错，但现在已经进化到 2K 了。然后 Sync 4已经上去了，没错。然后你要看它那个皮质啊，也是永续的皮质，是是是。那个皮椅就是 e-tron GT 来的黑的呀，啊，对对 ，Bobo 马无用哎，是永续的皮椅，永续皮椅，对，皮革，对对对，好，你这样子算好，最后的价格公布，105.9万，好，106万
有找，对对对。那刚刚我遇到统哥说，哎，你觉得这价钱怎么样？他说，哎，预期哦，如果105就好。我说差了9000吗？这一听就是要买单的人，差了9000。没有啦，没有啦，我们还是要斤斤计较，对不对？对，好，那我们。因为今天车很多，人也爆炸多，对对对，所以我们就快速的带大家扫描一下。如果要看细节报道的话，统哥要试车，我也会试车，大家到时候，哎，现在下面留言，我真的会帮大家看。然后需要我提醒统哥要帮大家试的，我也可以帮大家 跟统哥讲。啊，我需要我帮大家注意的地方，我也可以讲哈。那我们就一台一台开车。好好好。哎，这次的那个 ST 啊，不在现场了 ，ST 啊，它有一个新的车色，叫做。那个熊熊绿 ，mean green 啊 ，mean green， 对对，有英文啊，对，就问统哥，对 ，mean mean green， 就熊熊的意思，坏坏的意思，对对对，坏孩子，坏孩子绿哈，对，坏绿，要坏女人才爱，没错没错，这是什么接的哈？那个绿，然后呢 ，wagon 里面呢也可以看到新的蓝色，哎，它刚叫什么蓝？然后那名字实在是记不起来，反正就是有个新的车色。对，那我们既然这样子哈，大家都对 wagon 很有兴趣，我们就直接看一下，对对对。对 ，ST Line 标配这个炫压式轮圈，对，哦，然后新的 LED 头灯，还有 Matrix 哦，现在是，对，终于有遮蔽了。原本的 Focus 的这个头灯的表现也很不错了，在夜间的表现，对对对对，但它现在变成 Matrix LED， 对 ，Matrix LED。那你的联想就是会有很多的豪华进口车，对对对，没错没错没错，拼了。对，国产车就有进口车配备，咖喱饼，对，而且是与德同归，哎，与德同归，跟德国同归，而且大胆撂下一句话，就是你的配备比你德国朋友买的可能还更好哦，绝对。这福特讲的不是我讲的，没有没有，绝对绝对是我们在欧洲试车，一个个比发现真的很多台规其实都升级都破规格，对。包括炫压这个怎么可能标配，对呀，啊，这本来还是要选配，现在都标配了，对对对对，这个与德同归的这句成语我改，这成语是他们刚刚讲的，与德超规，好不好？超规，对，超前部署，因为去年底就在酝酿了，然后呢超规呈现。好，刚刚统哥讲这个 Matrix LED， 你说遮蔽啊，对，或者是它预判，对对，就遮蔽啊，就有车来它就会关关关关关，以前是整个关掉，就没有远光灯，但是它现在会遮蔽这样。对对对对，然后呢，他会提前预判，就是你要打方向灯，你有稍微转，所以他就稍微预判。对对对对，这个我们家 B N W 有。对对对，B N W 才有，豪华车的概念。哦，直接。为什么要把它盖起来？对，为什么我们讲正对啊，正想讲动力，对。好，那动力的方面呢，其实基本上182匹没有变，动力没有变，但是变速箱逻辑变了，更重要，因为引擎本身已经非常好，是，但变速箱有一点傻。有点笨，之前的八速啊很先进，但是换挡没有那么的顺畅，有时候觉得我跟你讲，我们那个 我同事开完回家，两个在那欧罗盖大吉一载吧，他们两个那个欧罗已经不是平常时试一些车回来觉得它好开而已，他们两个是讲到兴奋，哎，就是说怎么会在赛道里面丢甩，是那一种是很贴地，然后很有信心，然后一点都不担心的，你也知道我们的技术不像统哥这样啊，但回来两个都变车神了。我想说这是怎样？哦，这样厉害哦！他笑得好心虚哦。他们突然间，我觉得我同事全部变车神了。哦，一台好的车可以营造新的车神。所以进步再进步，对不对？本来就很先进。对对啊。那型当然是更好看的。对，全新的造型，车头最新造型，对啊，跟国外同步。就算观看型的话，你会觉得它有很大的进化，变得很好看。那再来就是 wagon 是新的这个旅行车的时代，所以它就是实用性也要更高。对。那大家不觉得旅行车停？如果旅行车设计的不好，你会觉得哎，对，怂，对不对？会觉得，或者说累赘，嘿，那种感觉，对不对？但是它不会。你们看，超漂亮，好看呢，超漂亮，卖翻。我上面还有车顶架，对，认车顶架先，对不对？我有车顶架，然后我有旅行车，后面有空间，对对。然后你们家休旅车，来你自己去翻你们的 catalog 啦，可能买很多年不知道，你们家的休旅车后箱可以放多少？对，有的才500升，对对对，500多，这635，635，而且还有电梯，哎，电梯是ST wagon， 对不对？进口的，对不起，我还是笑想电梯。啊，人真的很多，我们就随意当自己家哈，要看更细节就留言，不要客气。光从外面看，哎，就看到大荧幕，有没有？有没有？就躲路哎。之前哪有这么大？从外面看就可以看到超大，就可以看到它的 sensor 啦，它厉害的扣在360。
全部都进化在进化了進化。对对对。他现在听说十字路口的那一种对向车流全部都是会 sensor， 而且甚至会介入，所以要我们进去吗？好，那等着你驾驶座。好好好，刚好刚好。你看那边，你看啊，你看啊，花纹这个一点都不马虎哦，有分层次的门板，哎呦，软质的哦，没有客气给你捏哈、哦，软质的哈、哦。哇，差太多了！哎，我还是第一代的 Focus 车主，好不好？差太多，有差13.2寸，差太多了，差太多了。之前母母，然后小小的萤幕，有没有？差很多。哦，这个车子真的怕比哦，因为以前刚看到你的 Focus 觉得赞啊，很棒。其实那个 moment 很棒，现在一比出来，人家 2K 的画质啊，什么都有，导航在这，对不对？这个都12.3寸了，对不对？没有什么10.25寸，好不好？12.3寸。这个13.2寸，嚯、嗯！哇、哦哦，这还有超级升级，看到他用完了，他已经把它用完了，用到底耶、欸！对啊，用完了，比出风口还宽呢。我最讨厌就是那个什么平板啊，然后手机啊，对对，都没有给它用完，而且很近，有没有？吃干妈近。我坐在这边随便碰，都很接近啊，它又往前移了。你看老司机在开车，真的真的真的，手可以碰得到，感觉得到它的优势。导航就在这，哇，终于一个法斯文的感觉，对，法斯文不是。钢琴烤漆有没有？哦，然后这个卡蹦纹也很漂亮啊，这回很真的哦、哎，真实很多。接下来啊，我只带只 ST Line 呢，我还没去 Vignale 呢，还没有去 Vignale。这个椅子也好坐咯，哎，不错，也变好坐咯、哎、不错、哦。我昨天还在靠腰背，你刚刚讲脏话吗？没有没有，靠腰背有点酸，这样子、哦、坐久了有点酸。就这个包覆感很好，真的真的有进步、嗯，椅子都有进步，都进步，真的真的真的。然后 USB Type C 哈、哦，对，连接器在这儿哈、哦、都有。哎呦，无线充电呢？有，一项都有，一项一直都有，这个必须说，原本有的都不能少，对对对，但是过去没有要补上，而且以前没有这个、啊，这是什么？哎、欸，它是、欸、可以放零钱，对啊，所以它蛮 old 的，而且这边可以再放一支。对，你看，哦，这是置物空间，置物空间，哦、对啊，很棒啊，嗯、有12伏躲在下面了没有？好好好，这个、没有那个才有，就可以放两只手机啊，不然我们把这个12伏留给 Vignale 去忙。以前一直在抢哦，对不起，还有无线 Apple CarPlay、Android Auto 都有无线，厉害了、okay? 哦。欸、这个这不是豪华品牌都还要加价的事情。对对对，现在它全部都了跟这个很聪明的那个品牌有拼哦，哎、开始拼。真的真的哦，真的哦，真的不错，真的不错。吸收过来，消费者要的全部都拿给你了。对，但是我们要必须讲哦 ，BNO 也还在，对不对？没有被拔掉，我以为 SST 才有。当林依晨，我讲一副，我跟林依晨熟眼、他说：“你看我车子里面都 BNO 哎、欸。”对对对对，很棒。你的 Focus 都有 BNO。OK， 这边控制哦，所以有一些控制旋钮跑进荧幕了吧？哦，对不对？精简这些复杂化的旋钮、啊、对对对按钮按键，让它整合起来哈、哦。那 Think 4呢，这样就会更比以前更方便、啊、使用起来更直接。哎，没有，它很好，它在它的 AC 的控制啊，嗯、全部在荧幕里面，但是它是没有层，不用再钻进去，哦、一层一层的，直接在那边触控啊，很棒啊。对，就很直觉 啊，你上车要调的空调，直接在这里就可以按了哈、啊。很怕说改了。在工具上搜寻您的车辆。哦我按了一下，不好意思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我跟他还要培养一下。而且他抬头显示器现在也改了、哦嗯，就是 Apple CarPlay 的时候，你的设导航，它也可以显示 turn to turn， 就是每个弯该哪里要转哪、几百公尺要转，在抬头显示器就有。这个大进化哎、欸！对啊，对啊，对啊，这是国外才刚那天是谁才说啊、哦？对，就另外那个聪明的牌子就说。他们也有这个进化功能，它是要跟那个 Google 连上去的，对对对对对对对，没错没错，才能够在上面看到。但其实这很方便哦，对，因为你导航不用再低头看了，你直接你在导航上告诉你接下来就要右转，就可以先心里有准备了啊，我就可以专心开车了，对对对，嗯，不然一直看旁边，一直看旁边，质感不错，而且我目前只看到的是 ST Line。而且椅子真的有进步哎、欸啊，还是我今天穿的衣服比较多。哎、欸，不是，它支撑度很好哦。真的啊，真的啊，真的是挺好的。之前是很平的感觉。对对对，那现在缝线还两色哎、欸，哇，哎、欸，真的哎、欸，真的可以做双色的缝线、啊。双色缝线，目前是 ST Line 的，我还没有去意大利的 Vignale 看。哦，然后呢，既然我们是 Wonderful 老公和蛙公，我们当然就要看后面的空间啦、啊。刚好已经有人帮我们打开来了。Wagon 就是 Wagon， 平整哎、欸，平对椅子倒，这边还有选配地下室，对、哦、这边
可以选这个干湿分离的，对对对，做一些区隔哈。对，然后可以这样，你看看，这样是干湿分离。对对对。你如果这边选配这个防水套件，嗯，然后还有网子。宠物网还有金属宠物网，对对对，全部都可以做选择，有两种选择网子、所以你家如果是小孩的话就买小孩需要的套件，你家毛小孩就买毛小孩需要的套件、我们的 Fogger 终于可以换了，对，哎，你们家那么多毛小孩，那么多猫咪，对啊对啊对啊，对对啊对啊，可以调整一下哦，这个空间真的很大哦，威根真的实用啊，真的是真的很实用，这边是有松紧可以固定、然后这边有网子，对，然后这边可以快速、快速的倾倒，你看，哇，全部国产车就有，国产就有，對對對對，不用进口了，不用进口了。但与德同归，甚至超归。对对对。哦，成语怎么那么好？这其实不是成语啦，是我自己把，因为今天大家讲与德同归嘛。而且，电动尾门呢、，wagon 呢、啊，全部都有哎、脚踢的啊，一样还是方便啊，是啊是啊，划算啊，好看哎，划算，一点都不会让你觉得是以前那种旅行车比较。比较呆萌一点，而且哦，尾灯终于全 LED 了，全 LED 了哦，不然上一代的你很好分，这边还是卤素灯，对 ，OK， 所以真的很好看，真的进化很多，进化很多。旁边有 hatchback， 对，我们可以看一下 hatchback 的一点点的差异哈，是是是，其实我觉得五门掀背也是方便啦，是啊是啊是啊。那 Focus 有一个最大的好处就是那个林依晨的广告，你记得看，它从机械车位出来啊。没错，我家都是机械车位啊，所以很有用啊，对不对？很有用啊。嗯，那这边有 Active， 我觉得 Active 也蛮好。哦，好好，这是 Hatchback 的样子。对 ，Hatchback 刚好这边开了。好看吗？好看吗？对对对。Okay， 那我们现在呢，就来看我们熟悉的 Active 哈。Active 刚好新春比较一下，有比较哈。新加泥桃 Wagon 是平整的，哎，然后就是有一个延长，但 Hatchback 升下去也是很有，对，很能装啊，对不对？哦 ，B&O 的音响的超低音，对，都在，没有偷，没有 Active 就有哦 ，Active 就有 B&O 哦，对 ，Active 只有两个选项哦 ，Active X， 然后跟 Vanilla，哎，我记得哦，好，那这样看起来是很方便的，对对对，如果你买 Active 的话，那个小书包就给它配上去，没错没错，我觉得小书包这样很好看呢，哎，其实 Wagon 背也很好看啊，对，但好，我必须说，我们大家说。都要说有没有坏处，每次都说统哥什么都说好，对不对？那来讲个坏缺点。坏的是 ，ST Wagon 没有全景天窗。哦。不是 ST Line 的 Wagon。哦。ST 还是有。哦，所以你花这么多钱，还是有它的优势。对。因为刚刚统哥就不高兴那个9000块啊。对对对对，没有没有没有，没有开玩笑。其实 Wagon， 那时候超吸引我是什么？躺进去看天上。要看星星。对，昨天在这个三芝看了一些天空，哎，我们三芝也有很棒的天空，可以看到土星、火星，哇塞，真是很爽，突然间就想要天窗，不然统哥从来不再讨论天窗的。对啊，因为以统哥老司机，他也不一定要买到那么顶规，可是这样看起来天窗又变很必要。没错，没，我不是，我觉得。所以 Wagon 可以躺平，那个很棒啊，那个空间超好用，真的，对对对，很实用。那你要去露营啊，什么都可以直接的运用。而且统哥其实在100万年前，就是 Focus 在国外发表的时候，他就有放一只概念车，就是 Active 的 ST Line。对但是没有，台湾没有，其实国外的也很少，但是现在全部都有，什么都有，台湾都太棒了。引擎不要盖，引擎不要盖，我先跟同业喊一下，我们刚好要打开引擎，我们让他谢谢。基本上 Active 呢，可以看我们之前温故知新，我们之前试车的影片啊，因为它的实用度是很高的。它的引擎角又变大了，就是我觉得之前有很大一个，然后缩小，但是你看。整个引擎角，因为它毕竟还是三缸，但是呢，它真的还是我看到还是有一些差异性出来，所以新的引擎，虽然说在动力上面没有差别，但是我相信在环保省油的部分一定有改善，对，经济体感也改了，之前是整个盖住，但现在呢只盖住这个会吵的地方，就是它的缸内直喷的部分哦，喷油嘴在这边，但是。宁静度我相信还是很棒哦，尤其现在这个这个也变厚了哦，这变厚了，之前是薄薄的，可能车室里面会更宁静。对对对，所以车还是要安静。这细节啦，这细节，我的感受，因为我记得之前只是一个平平的平面，但现在这是凹凸的哦，
整个你看都变厚了、哦、嗯，所以隔音上一定有改变。好，我趁童哥在带大家看的时候，也看稍微看一下。我刚补充一下，刚刚大家讲那个蓝色叫荒岛蓝。哦，荒岛蓝，对对对对对对对。那我们接下来跟大家互动一下，你觉得刚刚那几个车色哪一个卖的比较好？是 ST 的那一个坏坏绿呢 ，Mint Green， 还是那荒岛蓝？一定荒岛蓝啊，因为大家喜欢 Wagon， 然后再来就是荒岛蓝的颜色比较。接受度高，除非你是像童哥，他也驾驭各种颜色，我没办法。蓝色，对对，但其实最卖最大都应该白色。白色啦，白色。好，然后再来就是呢，如果以 Wagon 来讲的话，我们刚看了三个选项嘛、嗯，你会建议就干脆，如果真的开 Wagon 要出去游山玩水，对，直上。直上，对，应该是直上。Vignale， 对 ，Vignale 的 ST line， 对。那它有些细节铺陈哦，还有 Vignale 的专属的一些缎面的造型啊，不一样的配置啊。然后呢，它有这个 ST line 专属的空力套件，嗯，好、哦。那 Active 的话，它就是比较是那种跨界的那种套件，对对对，因为它就是可以去 tune 啊，没错，其实每一台都蛮可以 tune。但是我们看到现在因为有了 Active 之后呢，嗯、它整个销量往上冲，对，就是 Focus 其实很多人买 Active。对，所以 Active 这两个，对、嗯，那这次又把，因为 Active， 之前就是啊，配备好像就是减掉一些，减掉一些，对对对对，只是用休闲风，嗯、但是有 Vignale 下去，所以补齐这个高，往高的也有，往低的也有，哦、全部一手，对对对，来都要掌握，没错没错没错、哦，因为你普通人可能只是要这个逛街的啊，所以你就标准型就好，但是有些人说，哎，我就是要 Active， 我要。比较休旅休闲一点、哦，高一点点，但是呢，我还是希望有它所有的性能，就是 active， 然后配上这个好的内装。对啊，对啊。所以我刚刚讲的是我们现在先初步看到，因为太多车款了，我必须要这个确认资讯，不要跟大家讲错哈。没错，没错。反复的看一下哈，然后呢，刚刚那个抬头显示器，我觉得也是有诚意的哦，那个导航入口的指引啊，你可以知道下一步路我往哪里去哈，不会心慌慌的，它蛮体贴的。对。然后呢，就是它的导航的那个清晰度跟资讯都整合在上面呢，你也可以看得很清楚。就有进步啦。其实我讲真的，信三有一点。虽然是很棒，对，但是还是有一些卡卡的，对对 对。那这次就真的追上了，追上了，而且超越，通常是12.3嘛，对，它13.2，它直接跳过12.3，直接13.2，对，然后给你2K 的画质，对，好，那个就定四，哎，一二三，我们相信它的优势来自于它必须跟。这个对岸的那些国产车竞争、哦、所以他直接上13.2，就是比你德国朋友买到的，对对对，真的德国还没有这种要求啊，我觉得在欧洲他们还是就是实用，对，就是只是上下班、嗯、但是在台湾来讲这个车你看又可以走休旅风，对，又可以走 wagon 而且可以全家出游、嗯哦，不是只是一个交通工具而已，就不是自己开，然后通勤。对对对、啊，你看这次林依晨的广告啊，他是到处爬爬，叫他去宜兰，然后去南台湾哦，那个南台湾讲话不是下面你，下面你，然后中部是想哈哈哈哈，下面哈，下面哈，哎、欸、是吗？哇，完了，我们台语刚好都特别的不好。他刚刚有注音，所以没有英文注音，嘿，嘿哟。我搞不清楚，宜兰也有个腔调，不一样腔调。然后呢，如果这些选项里面，它现在有 Vignale 的选项，它的头灯甚至是120组 LED 的晶片组、嗯、有8大照明功能，所以我们讲了这么多哈，来，现在最后开放大家留言了，对，帮我们挑出你最希望我们试驾的是哪一台车，好不好？对，没错，有学员有机会，下次如果缺车见不到再说哈，交给大家来决定了。那喜欢影片呢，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我们下次再见哦，拜拜，记得订阅。谢谢。